教你一招让女友不再生气。当女朋友出门前看到我在打游戏，回来时看到我还在打游戏，她就会觉得我一整天都在打游戏，于是她就开始生气。当女朋友出门前看到我在打游戏，回来时看到我在做家务，她就会觉得她刚刚回来我才开始做家务，于是她又会开始生气。当女朋友出门前看到我在做家务，回来时看到我在玩游戏，他就会觉得他一出门我就开始玩游戏，于是他还是会生气。当女朋友出门前看到我在做家务，回来时看到我还在做家务，他就会觉得他一出门我就开始打游戏，并且在他回来时我才开始做家务，于是他又生气。这下知道我为什么经常换新手机了吧？哦，看来是真爱啊。没办法，女人就是用来宠着的嘛。我说你是真爱玩游戏啊，你还不是也一样。哦，你女朋友回来了。哎，没事，我换了新的。哎，新的手机他也砸了。哎呀，没事。哎呀，哎，都说了新的没事，新的不会砸我手机。